15 Pro Max 爆改 1TB 内存，到底是省钱呢，还是踩坑呢？粉丝刚买不到2个月的15 Pro Max， 国行256G， 放弃官方保修，选择升级到 1TB。官方顶配 1TB 价格比256G 贵4000，而升级到 1TB 内存可以节省3000大洋。这么大的诱惑也不是谁都能顶住。而且扩容技术已经成熟且稳定。从苹果6代就已经开始扩容了，你们算算，到现在有几年的时间呢？把这块搭载 A17 的处理器主板取下来，取下泡棉，将主板固定在模具上，使用专业的精雕打磨机将硬盘磨成粉末，这样有效避免使用风枪加热温度过高，从而导致主板虚焊的问题。打磨完成，再将四周的边胶清理干净。清理焊盘一定要特别仔细，这决定了你后面安装硬盘的贴合度。如果你的焊盘清理得不干净，就有可能导致硬盘虚焊，手机出现故障问题。我们拿出粉丝要求的全新 1TB 硬盘，给硬盘涂抹上锡膏，风枪加热，直上锡球，要求每颗锡球大小饱满一致。把焊盘打上助焊剂，下面就可以安装这个新硬盘了。风枪加热，直到硬盘自动归位，有 QQ 弹弹的效果，就证明装好了。给硬盘四周清理干净，打上专用的美缝胶，使用紫光灯照射2次固定。趁这个固定时间，我们给四周边框清理干净。看一下清理完的效果。安装回扩容 1TB 的主板，打上螺丝，将主板固定好。机舱内的配件都安装好后，我们给手机贴上一张全新的原厂防水胶，把四周压紧实。下面来处理屏幕四周的防水胶。看一下清理完后的效果。安装屏幕，确定安装没有问题后，撕掉防水胶，扣上屏幕，给手机进行保压处理，这样才能保证手机的气密性。扩容完后，我们需要给手机刷一遍机，再进行激活，才能正常使用。我们根据提示一步一步操作就可以了。OK， 激活成功。我们找到关于本机，可以看到总容量为 1TB 内存。升级成功，再给手机测试一下气密性。气密性检测通过。到这里呢，扩容的整个过程就结束了。那你们是怎么看待扩容内存的呢？欢迎在评论区探讨。